院长好，首先我再跟院长这个请教有关于纾困跟振兴条例的预算之前，还是要就防疫的一些问题就教于我们时钟部长啊。那当然，过去这一段时间，台湾的表现在国际上面是可圈可点的，但是恐怕最艰困的防疫期间现在才要开始，因为我们面对的已经是一个全球性的疫情的爆发，以及在台湾已经开始出现了社区感染的案例。虽然我们现在目前都还是有限度的社区感染，但是因为我们听了所有的专家都告诉我们说，社区感染是迟早的事情，大规模的，不要说爆发哦，这种引起大家不必要恐慌的用词，但是呢，恐怕一个持续的要跟武汉病毒，就是这个新冠病毒共同生存的这样子的一个时期已经开始了啊。那么当然第一点呢，还是要先请教时钟部长有关于口罩的问题啦啊，因为呢，像我就是一个很乖，我很听时钟部长的话，所以说呢，还有院长的话啊，就说有需要才戴口罩，没需要不需要戴口罩，健康不用戴口罩，留给有需要的人戴口罩啊。然后呢，不要到这个人多的、封闭的等等的这些空间都不需要戴口罩。所以我说我很乖，是说我都没有戴口罩。但是呢，我最近呢，只要遇到专家哦，就是医生啦、相关专家，都会私下小心、小声的告诉我说：“立文委员，你还是要戴口罩比较安全啊。”所以呢，我们这也凸显出说，一般民众基本上难免还是会有一定恐慌的情绪。虽然目前为止，我觉得台湾表现得很好，控制的也很好。那第一个问题呢，就是口罩的发放，因为随着经济部生产量的增加，现在也已经开始有稍微放宽嘛，哈。那本来我们就是135、246去跟药局购买。首先请教时钟部长了哈，因为很多人都在请命这件事情，就是尤其是上班族，他礼拜一到礼拜五都在上班，那他刚好又是135，像我就是属于135的，好，那135呢就不能够去，他实在没有时间去排队买口罩，但是遇到礼拜六、礼拜天的时候呢，他又不能去买了。那现在我们口罩的产能已经提高了，有没有可能在这方面的规定能够给这些上班族更多的方便，或者是给大家更多的方便呢？请教部长。会，不过还是礼拜天都可以买。嗯哼，礼拜天单双号都可以买。那时候为什么礼拜天放宽？有没有可能礼拜六、礼拜天都开放呢？我想相关这些细节，我们也都是有接到很多的反应，好，随时怎么样来检讨改进，好，我们都会来做。好，那至于上班族会买不到，这点也是我们也会加强检讨。不过因为我们现在给经济部有相关的70片。根据他商业上使用所需要的，这可以补足一部分。那另外我们在医疗需要的，我们有编列了大概170万片，加上给地方政府大概也是有大概70-80万片，这可以满足专业的需要、工作人的需要。但是有一部分的工作可能不在这个范围内，但这一部分可能就是稍微比较不是那么的急迫性。好，不过现在口罩量越来越充足，那我们考虑他们的方便性，怎么样让它能够更方便，这我们会检讨。好，谢谢部长。好，那我们也希望未来口罩量提高的时候，势必会改变现在的有关的相关的一些限制的规定，那能够越便民越好啦。那当然因为药局的负荷也很重，这一点也是必须要考虑的。那接下来要请教这个，就我刚刚问的这个问题哈。那之前因为大甲妈祖绕境的事情，引爆了全台湾大家民众高度的关注，那也庙方承受很高度的一个压力啊。那其实呢，我刚刚已经讲过了，就是说我是支持更早，就是提前部署的这样的一个概念的。既然社区的感染爆发是不可避免的事情，我们怎么样有效的控制，让民众不会恐慌，做好自主的健康管理，这当然包括各活动的主办单位。所以我们现在陆续看到很多的活动，它其实或很多的这个机关单位都其实自主的自己决定说，我这个活动要不要举办，要不要取消，或者是说我这样的一个密闭空间里头，我相关的因应的防疫政策是什么。但是基本上并没有一个真的全部全然的统一的一个规定。所以呢，我刚刚讲我很乖嘛，但是每个人都在问啊，像我们现在立法院已经开议了，所以请教部长，
譬如说以我们这个异常，当然现在是没人啊，空荡荡的没人啊，但全部假动的时候，甚至于以前，现在我相信为了疫情啊，朝野都非常的团结哈，甚至于以前在立法院还经常大打出手啊，占主席台等等的哈，希望不要看到这样的情形，我们也希望那个执政党尊重一下在野党，我们就不要发生这种情形。那我们要不要戴口罩呢？或者说我们在委员会开会的时候，那也是一个密闭空间哦，那委员跟委员坐的其实蛮靠近的，然后很多的媒体朋友。那像子像类似像这样情形，请部长告诉我们一下，要不要戴口罩？对，第一个我们的戴口罩政策也是会滚动式的检讨。是。那目前来讲，我们以前只讲就是说，好一步三要嘛，哈，一个是通风良好的地方就不用了。嗯。那三要就是身体比较不好的，或输入密闭的空间的，好等等的情况，我们就要。那现在我们也希望就是说，密闭空间的这样的一个定义，我们稍微让它严格一点。嗯。好，所以我们认为就是说，如果接触到1公尺以内的，那我建议大家都要照。都要戴，好，就说一个是面对面的时间的短长，如果你都闭着嘴，大家就不用了。好，如果我们在讲话，1公尺以内，好，要15分钟以上，好，那我们是要建议是要。所以在委员会里面，这样感觉听起来是完全符合部长你说的定义啊。在委员会里面，委员跟委员坐的这个距离是非常靠近的、哦，那讲话也经常一定是经常交换意见讨论的。如果没有拥挤抢主席台，应该没有那么近啊，这位置都还很宽呐、啊。我一说这个位置，这是异常。我现在是说委员会里面了、啊哦。委员会里面的话，委员会立马可以建议说，未来在委员会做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只看零诶啦。对，看零诶，只看零诶啊哈！你有位的模式要摆个较简单，小看量一寡呢，安尼就正好势。这样就可以不用戴口罩了。所以委员不要坐的，不要坐在旁边，中间空一格。差不多吧。哦、哎，差不多啊，这个你要宣导哦。我们现在经常去委员会开会都没有这样、哦。我们现在那个集会的指引里面就有宣导，就是说哈，在未来这样的一个大型的集会里面，我们希望人跟人的距离都能维持一公尺。明天就要审查预算了，就很多联席委员会了啊。所以明天我在联席委员会的时候就要跟委员讲这个概念啊。好、哦，不然大家互动非常的频繁、嗯。好，谢谢部长，部长辛苦了。那我接下来请教这个院长哈，有关于预算的问题哈，议定。那么这一次呢，这个振兴的这个方案哦，大家很关心的第一件事情是这个振兴抵用券。好，那振兴抵用券呢，因为呢，照现在的规定是说，照现在行政院的规划是说，疫情缓和了以后才开始。那因为疫情没有缓和呢，发再多钱也没有用啦。好，因为你再打多少折扣也没有用，大概就唔敢去嘛。而且其实部长也宣导，指挥官也宣导，都是讲大概尽量迈出门，不要去这些人潮聚集的地方。好，那如果是疫情缓和才要实施的话，现在今天这个问题是很棘手的。这个病毒比当时的 SARS 更棘手，要逃都要共啊！现在甚至于全世界爆发，所以已经很多人都说对经济影响是远超过 SARS。而且当时 SARS 传染的范围是很有限的，现在新冠病毒是全球性的传染，美金马比狗嘛中标啊，哈、哦，日本、韩国更不要讲我们东亚的情形，因此它对全球经济的影响是很大的。外溢属西工，等到疫情缓和了以后，现在规划很多人的反应呐、啊，振兴抵用券会不会太保守了？数量太少，然后只限四大。部分哦，商这个商场商圈呐、啊，哈、哦、雅琪呀、啊，哦家，是不是能够用消费券？全面性的用消费券，很担心到时振兴抵用券这款的做法，就会保守范围太少，然后呢这个数量太少，用消费券全面性的，怕杯水车薪呐、啊，到时这个抵用券。救不起来，救不起来，对经济的帮助会不会太小儿科了？请教那个委员，人是这样的，经一事长一智。那两件事情，我们经过一个就是 SARS， 对，就是消费券，对。这一次这个疫情，目前哦，还不知道后面会怎样。是啊，目前已经10倍以 SARS 了。早上我的报告就有，所以很严重啊，哎呀、啊，早上我的报告就有点出来了，第二，上次消费券去举债839亿，是花下去，结果呢，对经济振兴，我知道你的意思啦，就是说效果不大。
我怎样？我有看到行政院所提出来的理由，为什么不是消费券？为什么是振兴抵用券？但是消费券黑马是十年前、十多年前的代志啊。那这是台湾第一次，我在外交概念艺术，台湾第一次发放消费券，我同意。啊，今嘛第二遍，第一遍有经验吗？第一次的经验哪里不足的，哪里可以改善的，这拢也在改善呐、啊。那还是一个没有智慧型手机的时代呢。今嘛是有智慧型手机、行动网络普及的时代了。啊，是不是会当发放消费券？请求澳门，澳门这次防疫做得很成功啊，他们的纾困里面就有全面性，而且是发放电子消费券。我的意思是安尼，就是讲到时，咱即马咱拢唔知影啦。那是伊即马很主席的状况，可能你们的振兴者这个者抵用券就会使，但是很难乐观呐。我头都要讲啊，对经济的冲击是全球性诶，这样你严重，是不是到时候我是很诚恳的建议院长要有一个发放全面性消费券的。准备，不要排斥他，不要说啊，因为黑心马英九责怪的不爱者，不要这么小气。那当年我刚讲过了，第一次没有经验，第二当时的技术环境也不一样，我承认有很多改善的空间。阿、啊、你也在改善呐、啊，啊，如果你做的比马英九更好，我们是够看好。他那不爱折话买，我觉得不要太保守了，不要太低估对经济的冲击范围。这个。哎，委员，你刚才打断了，没有让我把那个结论讲出来。哦、我的结论就是、啊、就是刚才委员所希望说不要只有20亿，我是觉得这是可以的。嗯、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基于这一次比较严重，基于上次的经验后，我们不是用。人人有奖，结果没有出来消费，反而用消费做诱因，刺激经济成长。刺激经济活动，对，所以可以用更多的金额，用更不要有这个更大的范围，不要只有这四样门槛，让它更方便。对，同时我们只要能够有诱因的，对，尽量让它做出来，并记起上次消费券有不足的地方，以及新的科技，现在电子消费等等，没错，如果能够这样子来做。一定会把这个效果做更好。那接下来刚刚讲的是疫情缓和以后嘛，啊，疫情就撑不过怎么办？对，因为疫情撑很久啊，现在疫情6月能不能结束？7月、8月东京奥运能不能办？没人敢说，所以它的疫情的延续绝对超过 SARS， 这嘛大家都同意。啊，到底到当时不知道啊，这中间有很多的中小企业、小店面。他就撑不过了，怎么办？好，现在我们的纾困条例就是为着这条嘛，对不对？我在这边是要跟院长讲啦，头大林贵栋的委员嘛在问啦，就是有没有办法？起码五月马上缴税的季节得被搞啊，很多人反映呐，啊，得减少负担是上及时雨啦，等到我拢倒啊，你才。消费券再来振兴经济的循环体验嘛，我现在都活不过这段时间了，所以这个时候赋税的减免、减轻负担，这是上盖五号哎，是不是可以考虑减税、降税，或者是说分期赋税，马上就到了。跟委员报告，事实上我们根据现行的税前提升法就可以，就是纳税人如果有困难，他可以申请分期延期缴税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。嗯，没有，不只是这样啊，包括营业税啊，很多的税户是不是可以减免啊？是不是可以，譬如说这三个月，起码这三个月嘛，3月、4月、5月、4月、5月、6月、6月，税相关的税是不是可以免缴？我想委员知道，因为减税必须透过修法了，修法也是一样啊。你今天这个特别条例，刚刚院长才回答高嘉瑜的，你就可以通过一个特别条例就好啦，减税的特别条例就好啊。不，啊，如果是营业税的话，那是用查估的。营业税，那根本生意就这么不好了，还。啊，伊就拢无啊嘛，嘿，我意思是安尼。就营业税如果没有营业，基本上就没有税了。那另外大部分的营业税中，比如说小规模营业人，他是用查估的。到时候我们国税局会根据他的实际营业状况，从低核定他的这个营业额。好啦，基本上是安尼啦，就是说哈。这也是一个史上很罕见的，我是很佩服刚刚我们翁从军委员，然后这个坚守这样的一个宪政的底线啊。我说这个是一个很难的时机的，就是讲在包括在野党的委员都要给你们更多的权利呢，叫恁各
更大范围的去纾困呢，更大范围的去振兴经济呢，你知道意思不？你们要减税，我们还你们这么保守，我们都在积极呢。你们还没有说要纾困条例的时候，在野党的公关跟500亿先涌落去呢，所以应该要珍惜现在。